闻起来跟酱油一样。哇，好苦啊！那我再核对一下。冰姐，这是您的碧螺春，这次用的是茶杯。是，是，拿到了。好，我尽快给您回复。是，给你。好，行，我一会儿联系。请进。高主任，这是您的咖啡。你说的不加糖，不加奶。哎，小梅啊，昨天梁斌那事儿。已经解决了，谢谢您。亮哥，您的咖啡只加了奶，没有加糖。谢谢。小薇姐，这是你的温水。我昨天不是说了只喝矿泉水吗？这是矿泉水煮的，今天你不是累吗？喝点温的比较好。谢谢啊。李哥嫂。牛奶麦片，现在喝温度刚刚好。这么周到，谢谢。哎，那个钱，把这个帮我发了。还需要再确认一遍吗？不需要。你好，请收传真。哎，简爱，能不能麻烦你帮我把这个送到收发室寄出去的哈？好，地址我已经写这儿了。好的，谢谢啊，没问题。你的牛腩面，多加半份牛腩。谢谢。这没有海鲜的。放心吧，谢谢啊。哎呦，我忘了跟你说了，我那个鱼香茄子不加葱。我知道你不加葱啊，我已经跟他说了，不能加葱，这里面没有葱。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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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对了，商家说今天有试吃的菜，我们可以随便试试，下次可以点这个。哦，好好好好。冰姐，这是你的饭，到了。哎呀，来，别管他，跟男朋友吵架了。哦，这有免费试吃的菜，老板新做的，下次可以试试。这么好啊！啊，你去试试吧。妹子，给我倒点茶。昨天事儿办的怎么样呀？办好了，我给你留言了。你后来去哪儿了？我男朋友主动找我，我就跟他复合了。你可真行啊！恭喜你啊！哎，新加坡那个合同你给他们发过去了吗？我没给他们发过去呢。你没发？你不是跟我说你都发了吗？你要害死我呀你！不是，当时啊，我接到了个电话。梁平，你在这儿呢，快点，刘总找你呢，快点啊！这给我办了件好事儿。梁平啊，刘总，事情是这样的。今天啊，我要好好的表扬你一下。你的确很有魄力，有胆量，有见识，以你做事的风格不亚于一个成熟的业务员。这次的这批货呢，原本我们是要贱卖的，经过你的操作一举两得，既帮林氏集团解决了燃眉之急，又保证了公司的利益，所以啊要特别的奖励一下。刘总，您太过奖了。一点都不过。林氏集团呢，因为这件事给王总打了电话，明确的表示在下一个季度要大力的合作。
那是不是得罪了新加坡的客户啊？这个你不用担心，新加坡的那家客户呢，已经被我们的公司列入了黑名单，以后不再交易了。小心看看，谢谢。加点什么？我没给你惹麻烦吧？我还请你吃大餐啊。那你别请我吃饭了，你请我去咖啡厅喝杯咖啡吧。喝咖啡？喝咖啡你自己冲一杯不就完了？不一样的，咖啡厅的咖啡跟这咖啡味道不一样的。哦，是吗？行。行，这家店啊，行，走，就这了，没问题。两位是吗？啊，这边请。不好意思，我能坐这儿吗？我们坐那边可以吗？啊，好，坐吧，坐吧。两位喝点什么呢？我看看，点吧。哇，这么多花样啊！我们办公室都是，不是大杯就是小杯，哪有这么多花样？肯定不一样啊，这是专业咖啡馆。怎么了？点哪个？你说点哪个？你要不就点这个吧，Espresso。所有咖啡基本上都是从这个变的花样，好不好？好，好。那一杯 espresso， 一杯 latte。好的，谢谢，谢谢。来来，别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好不好？我到这边的第一天就想来这喝咖啡。好吧，好吧，你开心就好。您的 espresso， 您的 latte， 谢谢。这么小一杯啊，这不一口就喝完了？试试看。这闻起来跟酱油一样。咖啡不加奶也不加糖，这比我小时候喝的中药还苦。这个咖啡就得喝这种，这种味道才正呢。怎么着，不喝算了？不不不，这都不能浪费，这一杯可是我一天的工资呢。这也不好喝，这么多人来喝。嚯！你这也太遭罪了，真的好难喝。不是，那你下次选吃大餐还是选来喝咖啡呀？那还是要喝咖啡。